平时吃南瓜，这上面的南瓜饼可别扔了，对付咳嗽有大作用。南瓜上的这个坝呀，它可是一味珍贵的中药材，药房收它都是按克来计算的。它叫南瓜地，有解毒利水的功效。如果你平时经常咳嗽，咳出的痰颜色发黄，而且很黏，还很难咳出，像这种典型的肺热咳嗽，就可以把南瓜地洗干净、晒干，然后水煮20到30分钟后饮用，有润肺排痰的作用。这个好东西你学会了吗？